据界面新闻消息，天眼查 APP 显示，2月20日，成都猫布丁文化传播有限公司发生工商变更，新增股东广西腾讯创业投资有限公司。此外，注册资本由约4.9万元变更为约6.1万元。成都猫布丁文化传播有限公司成立于2011年2月，法定代表人为立威，经营范围包括策划各类文化活动、广告设计、平面设计、企业管理咨询、国内商务信息咨询。天眼查 APP 显示，该公司第二大股东为 B 站关联公司上海超电文化传播有限公司，持股比例为19.34%。广西腾讯创业投资有限公司为第三大股东，持股18.92%。